大家好，我是麒麟儿，三国无双又回来啦！历经快要大概半年吧，三国无双又回来啦。在这一次的三国无双呢，除了我们之前的无双吕妹跟无双关平之外，这次还新增了无双的曹丕以及无双的朱然。那我们赶快介绍一下这一次无双活动的内容吧。首先呢，就是我们这一次有一个联动奖励卡包，就是在这一次呢，我们有一个限定20抽，然后这20抽内必定会得一个无双武将的一个卡包，它应该是类似我们的那种霸业卡包的那种概念，就是你只能抽20次，但是会有保底的东西。S 赛季是什么 ？S 赛季呢，它就是我们的 S1、S2 跟 S3 的玩家，由于他们还没有 PK 武将，所以他们这一次就是四支无双武将之外呢，还搭配上陆逊、吕布、陈宇跟黄盖，那这个卡包真的是相当的不错，因为除了无双武将之外呢，包含了陆逊啊，还是吕布，又或是陈宇，他们其实都有在战场上的一席之地，我觉得相当的不错。下一个是 PK 赛季的各位，我们这一次的卡包呢，也包含了诸葛恪啊，开荒神角诸葛恪，还有 SP 吕蒙，这一次在 SP 关公出来之后，非常非常多的 SP 吕蒙也出现在赛场上，所以 SP 吕蒙也相当的不错。还有 SP 刘烨以及荀攸。那在这一次的卡包呢，我们开放的时间就是我们的活动开始，就是4月1号到4月7号晚上12点。下一个活动呢，就是我们这一次参加联动活动啊，会送你一些金珠啊、头像框、气泡框，重点是我们再送你一张无双官屏。之前的我们如果没有抽多少，你就会有一张，现在你的官屏有一红啦，再送你一张无双官屏。以及呢，这一次我们的活动也推出了跟无双联动的主题伺服器。下一个活动呢，是我们的无双阵容对阵常胜阵容的战略赛，它主要就是我们之前不是会有那种配对竞猜吗的那种形式。那它的活动时间呢是3月25号到3月31号。下一个活动呢是整军待发，那这就跟我们上一季的季末有，就是这边是 SP 关公跟 SP 庞德，我们就去访问他，然后获得一些好感，然后就可以拿到一些金珠，又或者是讨贼令之类的。最后一个活动呢，就是如果你有抽这些无双曹丕啊、朱然、吕妹或关平，那这些战报的话，如果你去投稿获得审核通过的话，你可以获得150的金珠。那如果你是精选的战报呢，就会获得高达300的金珠，也是相当的不错。好，那在这一次的活动呢，我们主要有两支全新的武将，无双曹丕跟无双朱然。第一支无双曹丕，骑兵 S， 弓兵 S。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曹丕他就会玩在骑兵跟弓兵的部分。在50等的曹丕呢，武力183，统帅170，然后加是加 1.98， 统帅1.84，智力196加2.25，我们这边就可以知道，他其实是有点类似吕蒙啊这种武将，就是武力、智力都还不错，但都没有加的特别多。那我们要看到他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他的战法的部分。称帝之前，友军两人成功发动主动战法的话，有48%的受善一次。那这个受善呢，会获得友军单体16%的属性。那第三次受让的时候呢，他会发动称帝的效果。就是你会先受善，然后称帝，那发动这个称帝的效果呢，它会先清除自身的负面状态，所以它打伤害的时候并不怕什么威魔弥抗之类的这种战法，因为它会先清除负面状态再去打伤害。你透过称帝效果，如果成功击杀敌方武将的话呢，还会再次发动，所以你有可能就是剁，直接三个通都杀光光，那就是曹丕看起来比较酷的一个地方。如果你曹丕是当主将的话呢，他就会触发受善时，我方全体会受到伤害降低12%，然后受到智力的影响。但是哦，我们曹丕这边要注意一下，就是我们打的伤害是受到武力的影响。那这边各位就要稍微注意，就是他有吃智力，也有求武力，那你就要稍微看一下你要怎么搭配。我们官方推荐的阵容呢，就是由曹丕当队长，然后搭配上荀彧去带风使跟飞熊去打混乱，然后 SP 刘烨搭配夺魂跟刮骨去帮我们打一个辅助的角色，那我们曹丕当主要的输出。第二个呢，就是玩盾兵，曹丕带四别跟尾叔，曹操带魅惑跟风使阵，它就是类似于太尉盾的一个搭配的方法。
那我之后呢，我们进入先锋服的情况，我会再分享一下这些草皮组的队伍是会有怎么样的情况，那希望大家可以稍微期待一下之后先锋服的影片。下一个就是无双朱然，工兵 S， 枪兵 A， 其他都不用看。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只能玩工兵或是枪兵，武力157加 1.8 其实就不是很高，智力144.99加 1.51 也很普通，统帅 1.64 也还好。那我们看一下他的战法，战斗中无法发动普通攻击，无法被进化，那就是跟好招类似，那每回合若没有敌军处于灼烧状态会获得一次抵御，那持续一个回合，每当自身抵御被消耗时，会如果有对方处于灼烧状态的话，则会对处于灼烧障碍的敌军造成一次兵刃的伤害，那这个伤害率呢会为你累积的抵御次数乘以 52%。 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就是如果对方没有获得灼烧，那他会先获得抵御，那如果现在已经我们队友在第二回合第三回合上灼烧了，朱然就会对到对方造成一些伤害，所以他会搭配上一个有灼烧的武将，就像是这边有搭配上陆逊，那这边呢他就会自己带火炽元鸟跟文武双全。如果你之后呢对于无双曹丕啊又或者是无双朱然他们组成的队伍有一些好奇的话，那期待我下一支影片，我下一支影片的话就会去分享一下就无双朱然跟无双曹丕他们两个的战场表现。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影片的通知哦。那大家下次见，大家拜拜。 Hi, was it the voice? Was it the fire burning in me?All of the noise turned into choirs of harmony. Left me with the pieces of forever that you broke. But since you left me alone, I've been high.